去百次当中我们要做到九十度俯身，然后我们现在是镜面啊，镜面小踏步，我们右脚在前的小踏步，哎，右脚在前小踏步，左脚脚尖点地，不要这样子啊，脚尖点地，我们的重心完全的去踩在我们的前脚上，后脚你抬起来都可以的，重心就叫完全踩在前脚上，后脚就承担重心。然后我们身体是对向的，是起点方向，然后俯身九十度俯身，后背带动头顶肩拉长以后，腹部提起来要有空，不要去跟大腿相捏，哎，往远拉长，在这个位置上，哎，这是上身的一个感觉。然后我们的右手在我们身体的旁边，手心朝下的，然后手指尖去延长，自然手型去延长，看见没？就在这个位置，从正面看是这样子的，明白吗？不要太开，哎，就在这个位置，大家看一下角度，这个位置在你的这个方向才是最长的，明白吗？才是最长的一个线条，从侧面正面看，在这儿。然后这个高度大家注意一下，大概就是我的这个臀部旁边稍微起来一点点的这个位置，别低也别太高，在这儿，哎，好。然后前面的手是二位曲肘手，咱们的一个动作手背元素教课件里的二位曲肘手，对。然后就在这个位置上，手心朝前，对吧？手心朝前，然后随着俯身往远去，然后这个手呢，如果你要完全二位曲肘手的话，就会显得这个孔雀摆翅线条短，所以我们要稍微拉长一点，拉长一点，然后这个位置去往远稍微去推一点点，明白吗？在这儿，然后再加上九十度俯身，再加上小踏步，再加上屈身，要屈身，明白吗？哎，小踏步。屈身，然后身体摆好了，先差哪了？哎，再注意一下啊，肩膀还是朝着这个起点方向，千万不要转，没有往前转，没有啊。头是朝腮部，是朝我们的斜后方，这个位置是啥？我的方向是六点方向，哎，是六点方向啊，大家去找一下，你们应该也是六点方向。在这个位置朝腮部朝着看出来，眼睛去看我们的这个是几点方向？八点方向，一，在这儿，明白吗？一。